你自己的生活习惯，你要去跟别人磨合、嗯，然后你要去跟大家讨论说谁要扫地谁不扫、嗯，然后我那个谁用了我的卫生纸，谁抢走了我的麦克风，我不行，对啊，是谁抢走了我的麦克风？没关系，我还有我的啦。因为套房虽然我住了四年，非常的习惯，可是住久了你会觉得人真的很孤单，闷闷的，小小的。真的搬到家庭室之后，我心整个敞开来，因为你的空间不是只有床。在影片开始前，请帮我检查是否已经按下了右下方的红色订阅按钮，并且开启小铃铛。正片即将开始喽！哈喽，大家好，我是张爽，欢迎赖佩茹。今天要聊的题目呢是赖佩茹的租屋历险记。嗯，会聊这个题目呢，是因为我们知道其实非常多观众啊，他们现在正值就是七八九十十一十，反正就是开始有一些人生的转换了。对对对。然后他可能他开始找房子了，换工作了，甚至被疫情影响了，都有可能。然后想说邀请赖佩茹来分享一下，说你这租房的过程中有没有遇到一些什么好的跟不好的经验？嗯，可是你一开始是住在桃园吗？没有，我其实因为我是台中人，然后我第一次真的离开家独立生活的话，大学不算，因为大学是有学校宿舍，所以就是住学校宿舍安全，然后又便宜，基本上就没有什么选择嘛。爸爸也放心，对，不会跟男生乱搞，因为宿舍有那个管理，但是也没有人送我宵夜。独立生活的话，就是大学毕业，然后出社会，然后搬来桃园，算是无家有女初长成，真的是。你爸有背着一袋橘子，然后在那个铁轨上面跟你没有，因为我搭的不是火车。那你出来要自己住的时候，你怎么找？上五九一吗？到处开始找房子吗？我基本上就是从五九一找房租租屋网这些，就是各式 app 都下载，然后开始各式找。我的目标其实就是干净、明亮，然后安全、整洁。那都跟飞利浦灯泡住在一起就好了。你说明亮、干净、明亮、太亮。也许我也可以跟伊莱克斯的吸尘器住在一起，够干净。戴森的我也可以。那你打开那个网站呢、它有各式各样的勾勾选项嘛，比如说公寓式、套房式、管理员的，然后几坪的，然后几楼以上的，对，这些全部都要选呢。其实我那时候有在考虑说，到底要不要住就是家庭式的，还是要住套房？其实是先从这两个，所以没有雅房这个选项。对，但是因为我是真的是很怕麻烦，我下班就希望就是有自己的空间，所以我那时候就是完全的就是选套房，然后也不要家庭式，也不想， okay. 因为我有时候会觉得。你自己的生活习惯，你要去跟别人磨合，然后你要去跟大家讨论说谁要扫地谁不扫，然后那个谁用了我的卫生纸，谁抢走了我的麦克风，我不行，对啊，是谁抢走了我的麦克风？没关系，我还有我的啦。而且还要担心会吵到别人，对，因为像我讲话就大声，是，然后我又爱唱歌，所以如果我住家庭式或住雅房的话，我就会担心说室友能不能接受，然后再加上你刚刚讲的谁用我的东西，就是我个人就比较狗老。可能套房的基本它如果没有开火就算了，对不对？对，其实说我那时候就觉得有的话更好。当然有了更好，可是你要有这些设备的话，这势必就是加钱嘛，对嘛，价钱就会更高。那时候我刚出社会，所以我就会尽量把房租压到10000以内。OK， 然后是套房，我后来是找到一个小小的七坪的房间，然后是房东自己建的一栋新改建的房子，房东太太自己住一二楼。那这一点我会觉得说，房东太太自己都敢住那个地方了，代表他够安全。是，所以我就觉得说，他一定会看看自己的房客是谁，他才会愿意让这些人住进来。所以我的第一点是安全，是地区安全，然后房子也安全，然后住户也安全，然后第二点就是干净。那租房子你就不会追求，例如说什么坐北朝南、坐南朝北吗？我就因为他就不是买房子嘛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不太会，但是我很注重通风。OK， 毕竟你是套房的嘛，所以你要如果两面窗户，其实真的蛮难的。那至少要有一个够大的窗户，然后有人很在意厕所有没有对外窗。可是其实相对更困难的。对，但我那时候找的是，的确就是我的房间有个大窗户 ，so lucky。对，然后我的厕所有对外窗，可是厕所就没有干湿分离。哦 ，OK 啊，因为它有对外窗，对，干得很快啊。对，它就干得很快，可是就是变成说，你的马桶都一直在喷到水。
我觉得还 OK， 就势必就是说，我觉得很难，真的是你有求神拜拜、吃斋，可能吃三个月才真的会求到一个完美的物件。就是有一好没两好，也不可能一次全部到位吧？对，就是很难。那除非是真的说真的有很棒的物件，那势必价钱可能就自己要去斟酌了。可爬楼梯几层楼你都可以接受吗？我一定要有，因为你空服员，你每天要提那个行李箱上上下下。对，所以我一定要电梯。我的那天那个透天厝它是有电梯的，然后我那个行李，因为我要带来带去，所以我不可能爬楼梯。因为我们一般人可能还可以爬楼梯，就是三四楼偶尔，因为我一天只出门一两次。可是如果你每一次回来就是一箱。对，我如果是我都已经熬一个夜了，然后从长班早上凌晨回来，我还要再搬行李，然后搬到五楼，我这样先昏倒了吧？还是我直接睡路边就好了？可是房东，我看因为以前别人都说房东挑房客，其实现在房客也挑房东，我们也大家都在挑来挑去哦。是是是，他听到的直接是空服员的时候，他是高兴还是高兴啊？因为我都不在家。高兴毙了，划算，超划算的。哎呀，你都不在家，哎，你在呀、啊？其实我后来算一算，我住在桃园的日子真的不到两个礼拜，就是很认真上班，然后航空业非常发达的时候。所以听到他是空服员的时候，其实方太也很放心，开心啊。他说工作稳定，他主要是他交得出房租。对，你最后有时候房东赶不了房客，对，房客死不走，然后又有一些法律问题，尴尬，或是他把房间弄得很臭。然后有些偷偷工作人员就是香香的，对，对，还有宠物的事情，就是有一些房东可以允许你就是养宠物，但有些不行，因为主要都还是希望是说你可以维持房子的整洁。我自己啦有一个观念，就是你不管是租屋，或者是你租别人，或者是你买房，其实你都要去珍惜每一个物件。是，其实本来就是要整洁，然后跟珍惜，不要这样子乱用。爱清洁有礼貌，人人见了都是健康的包宝宝。那这个套房你就一直住下去吗？没有，我大概住了4年。其实如果没有其他计划，我可能会继续住。但是因为后来是有我的其他的同事是非常好的朋友。我觉得我信任他，我可以跟他生活在一起。Oh my god， 很容易吵架，朋友一起住很可怕。因为射手座都会有个包袱，就是跟每个人都很好，可是事实上我们是需要自己的空间的。我那时候就觉得，哦，这个朋友很好，然后我应该可以跟他住。所以他那时候就问了我说，哎，我们这边空了一间雅房，然后要不要来住？我就说雅房是，可是他有家庭室，他等于是一层楼整层楼，对，应该说三房。两厅有饭厅、客厅，然后有厨房、有洗衣间，然后跟两个卫浴，所以可以一起煮饭，可以一起煮饭玩游戏，对，就是有一个公共空间，你不会只待在房间。因为套房虽然我住了4年，非常的习惯，然后也觉得 OK， 可是住久了你会觉得人真的很孤单，闷闷的，小小的。刚好从套房搬到家庭室，对，觉得变宽敞了，没有那么孤单了。哎，我老实说，真的搬到家庭室之后，我心整个敞开来，因为你的空间不是只有床跟小小的地板，甚至之前套房你的要煮东西吃，我就是买小小的小电锅。你还记得我买的帝王蟹吗？那时候就是在套房里处理那只超长的，好难处理。对，我怎么退兵呢？我跑到厕所的洗手台，左边的手。去完冰之后换右边的手，然后这样退冰，哎，退冰完之后再把它剪成一段一段的，才可以放进我的小小电锅里，然后煮。相对于真的不方便，是，所以你就不会想煮饭，你就会一直外食。对，就三餐老是在外。人人叫我老外。后来搬到家庭室的话，就有了厨房，有了客厅，你就不用一直待在房间，就是变得更宽敞了，也不会觉得我好像就闷在这里原地踏步。你可以做瑜伽，对，开始玩 Switch， 对，然后你想要说精进厨艺，你就去厨房乱搞，胡搞瞎搞。那你跟你朋友们都没有吵过架哦？不会到吵架，可是你跟别人住，你就要试着沟通。我一开始不敢搬去跟好朋友住，就是因为我听到太多人吵架，对对对对对，就是再好的朋友都会吵架。可是我这一个就是你难免会生闷气，就是为什么他东西都放外面？然后，但是我有时候就会觉得说，那我先以身作则，我把东西收干净。他如果真的都没发现的话，有一天再说。哎，这个是你的东西吗？要不要收起来？哦，对，然后不然就是我自己是会。扫完地之后拍照给大家，说我扫地了哟，我把厕所扫干净了，我外面的地板也拖干净了哦，然后叫大家说我是不是很棒？这很重要，希望大家可以维持。
暗示暗示。对，就是说我们要好好维持这个可爱的家这样子。我本人也是不敢，就是要求别人做什么，说你可不可以扫地，因为也许我也不想扫啊。对。但是他只要有扫或者他有拖地，我就很开心。因为难免就是你们也不是真的情侣嘛，对啊，就是也不是夫妻嘛，就是朋友。朋友，所以你有时候退让的时候，你又会有点小为难，对不对？因为我也不想扫地啊，那但是怎么办？我可能环境又是大家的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朋友之间还是要透过更多的沟通。对。那最后跟房东的谈判技巧呢？因为我知道很多房子很夯，你确实你要立刻付定金，还是你要想一下？还是要假装不喜欢。很多人都会想说，在那边闲闲闲闲闲。但是我老实说，我现在遇到很多状况，就是比不管是找的租屋，或者是想要买房，甚至是想买房哦，我只能说现在房子都是用抢的。我自己是不会用闲这个技巧去跟房东谈，我自己是会用我很喜欢你的屋子，我会珍惜它，我会用这样的方式来告诉屋主说，希望就是我有这个机会可以拥有你的房子。哇，你很正派耶。没有，因为你这样闲闲闲闲闲，他就说那你不要，很多人要啊。对。可是我觉得我就是一本真心，因为房东最怕租给就是不珍惜他的房子。对，就是弄坏他的墙壁啊，对，挂钩那边不用无痕的，对，然后那边打钉子、啊，对对对。很可怕、啊。对啊，所以其实我觉得大家一个心态就是说，无论怎样，就是好好珍惜这个房子。然后我自己是这样的。可是因为我深信市场上其实有很多坏人，就是你不是说你一本正经你就可以真的，因为他就好，那你就用原价租啊，其实你隔壁的便宜你3000块。可是我是觉得，如果你要用闲的或讲价，你可能就要有个心理准备，是说你可能会租不到。对，如果租不到你可以接受。不然就是没缘分，因为其实租屋买屋真的都是靠缘分的，然后一个气场，就是它适不适合你。哇，不容易耶！我觉得不容易啊，所以我就觉得我还蛮幸运。其实我搬到桃园，我真的只换过一次房子。我每一个房子都可以住蛮久的，因为如果真的是没有换到那个家庭式，我就是会一直租那套房。而且我的房东基本上都还算 OK 合理，然后不会到过度的关心，过度的就说哎、欸、你要怎样你要怎样。然后但是我现在的房东都非常。好，就是你只要房子有问题，立马跟他讲。他觉得在合理的范围内是该汰换的东西，他就会立马换。这算是好房东。对啊，我好幸运哦。他可以帮你汰换到家电或是家具什么的。对，因为我就是那种太阳一照我就会醒来的人，然后但我这样我的睡眠品质就会变得不好。而他一开始他的窗帘是比较透光的，然后我后来就有跟他讲说，哎，不好意思，因为我工作的关系，我会需要完全的就遮光性的那个窗帘，但是你没关系，你不用帮我换，看可不可以里面再加一道轨，然后里面再多加一层布，这样就有两层保护。对，然后后来房东太太就说好啊好啊，他就直接是帮我多加一个窗帘。哇，你很 lucky 耶！我觉得我的房东人很好，我也希望就是大家都可以遇到很好的房东啦，希望啦。很难啦。那或者是跟房东就是呼吁一下，就是对房客们也好一点嘛。我相信有很多房东他一定不是一开始就是坏房东，一定是有遇到，一定是遇到了很有被蛇咬过。对，他就10年就怕草绳嘛，对，你这个草绳他也怕了。对，那我相信也。不是所有的房客都是坏房客，对，一定是被房东欺负欺负之后，我下次我一定要把我房子踩很硬，不然我不嫌弃你，你不是这个价值，我不要，对，对不对？所以我觉得这除了很看缘分之外，也很看就是运气吧，就是你真的喜欢的，你也不要嫌弃他，对对 对，就真的喜欢就让他知道，对，或许你们缘分就来。我觉得这真的很难说啦，只是说以上这节经验就是分享给大家说，对，我觉得在租屋找房子的过程中，你可以找到你喜欢的类型，但有些地方或许因为毕竟不是买房，你可能稍微将就。将就点舒服，好像可以接受，对，就是不见得每个事情都是一次会到位，对 对。或许你住住看，你发现我也没那么需要，或者我也很需要，也不一定。对啊，对。所以我觉得真的是从生活中去找到经验啦，对不对？希望说这节分享的有帮助到大家，那也欢迎大家在影片下方给我们留言，说明大家有一些什么很可怕的经验跟我们分享，对，就怎么样的房东一定不能遇到，因为说不定其实是我们没遇到，对，说不定怎样的房东最可怕，大家可以交流一下，让我们知道。对，那先谢谢佩如，谢谢大家。如果喜欢这期影片的话，记得发到佩如。VINOLAI。那如果喜欢这视频，别忘了订阅频道，还要开启小铃铛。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拜。也许某天我们就是第一。